你渣男，狗男女，喝西北风去吧。有钱的小舅舅是吧？想少奋斗20年是吧？那我就先采访完实验，然后搞定他。我到时候让你们连他们家的门都进不了。石总，明天的会议，张总和田总也会来参加，可能还是会提起猎影的事情。你今天提醒一下猎影，让他们给出我要的问题的解决方案。至于田总和张总那边，不论是谁想投哪一家公司，都要看最终的评估结果，要服众才行。明白。现在走吗，石总？不好意思啊，先生，能打扰您一下吗？哎，是这样的，我的手机快没电了，能不能为您借一下充电宝？我没有充电宝。哦，这样啊。那您能顺路载我一程吗？我想在您车上充会儿电。但我的车不再有男朋友的女人，郑记者。郑记者。啊，石总，其实我是来跟您约专访的，不知道您现在有没有时间？